花一世界，一叶一菩提。大家好，欢迎收看禅心。正文开始之前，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订阅是免费的哦，禅心必定会把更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点赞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南无阿弥陀佛，感谢您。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南无释迦牟尼佛对末法时代的预言正在变成现实，千万要警惕。随着2021年的到来，大量的天灾人祸也随之而来，如在世界各地上疯狂肆虐的新型冠状病毒。在病毒还在到处肆虐之时，世界各地又陆续出现了地震，紧接着尼日利亚又开始爆发拉萨病毒。当这些灾祸一个个接踵而来的时候，让人们不禁想起了释迦牟尼佛在涅槃前三个月对这诸比丘、诸菩萨与无数众生宣说了一部佛经，即《佛说法灭尽经》。这部经典讲述了在世尊涅槃后，未来正法将要灭尽的事实，并对以后末法世界的种种景况做了预测与描述，读后让人心情久久无法平静。佛法要灭亡时，首楞严经、波州三昧经会首先消失，之后十二部经紧接着也会灭掉，全部不见。沙门的袈裟忽然间就变成了俗家样式。佛法灭亡时，就如同油灯一样，在临灭时光明会格外亮一点，随即马上熄灭。这样之后，要过数千万年，一直到弥勒菩萨下生世间修正成佛，天下才能太平，毒气才能够消除，风调雨顺，五谷丰收，众生长寿，并得以救度。经中的内容对比现在我们所处世界所出现的天象的变异、社会的腐败、环境的恶化、疾病的泛滥及人性的堕落，我们除了赞叹与感谢世尊的伟大及慈悲外，更是惊叹于世尊于千年之前对现世预言的精准。今天禅心就和大家说说佛陀在涅槃前对末法时代所说的预言中究竟包含了哪些内容。以下是世尊在涅槃前所说的预言，出自《佛说法灭尽经》中，为方便理解，故以白话文为大家解读。世尊当在三个月后涅槃之前住在居宜那杰国，到那个时候会有很多菩萨比丘以及无数大众来到佛的居所，向世尊稽首顶礼，寻求开示。当时世尊默然不语，身上的光明也没有像往常那样显现了。世尊身边的侍者阿难于是便向世尊顶礼，然后请示世尊。世尊以往在大会讲经说法时，身体都会发出危险的大光明，可是今天在讲经说法的大会上，世尊的身体上的大光明却并没有像往常一样显现了，为什么会这样？想必这其中必然有这某种原因，弟子为此请求世尊开示这其中意义，世尊依然默然不做回应。阿难见世尊不言语，便再次请示世尊，直到请示了第三次的时候，世尊这才对阿难尊者的疑惑做了说明。我在涅槃后，未来正法将要灭尽之时，在这个连基本五戒都不能守持的污浊众生世界里，魔道将会日益盛旺。不仅如此，行魔道的人将加入佛门，并且以佛门弟子的身份破坏并捣乱我的正法。他们穿着俗间的衣物，却贪恋五色之事的袈裟，行饮酒、吃肉、杀生、贪媚之事，没有一点的慈悲之心，并且互相憎恨妒忌。不过那时候有菩萨、辟支佛以及阿罗汉精进认真地修行佛法，积累功德，敬待众人，并为人们所尊重。他们持平等心来教育众人，怜惜穷人及老人，现身佛法教育以及帮助人们克服厄运。他们教育众人应持恒心供养佛，不间断地修习佛法经典，供奉佛像，做种种的功德善行，培养感恩向善的德志。他们不侵害人们的财物等，并还能献出身心与财物利济众生，不自私自利，忍辱负重，仁慈和善。但是对于这样的行善之人，却被行魔道的佛门中人妒忌毁谤。
行魔道的佛门中人故意编造行善之人的恶行，让行善之人无法在当地生活下去，而且遭到众人驱赶，从此背井离乡。从此以后，佛门中的魔道众人不修道法，寺庙任由空置荒芜，久不复修转而毁坏。这些佛门中的恶人虽有财物，却只顾自己聚集，不做布施修福之事。与此同时，他们会贩卖奴隶婢女，去做耕田种植的工作，还会去做那开凿山林、伤害众生、破坏环境的事情，完全没有半点慈悲之心。而这些被他们贩卖的奴隶婢女中，奴隶基本都是比丘，婢女基本都是比丘尼。这些佛门中的恶人没有一丁点的道德与修养，进行淫乱之事，男女不分。佛教之所以日渐衰亡，都是由于这些佛门中的恶人所造成的。在这些行魔道的恶人中，除了上述这些道德沦丧的人以外，还有些人为了躲避县级官员逼害，加入佛门后却不守戒律，每逢初一或十五，虽然美其名曰为诵经持戒，却厌倦懈怠，不想听闻善事说经论道，抄写经文时省前略后，不肯一一依照经文所说抄录转说，更不用说去诵习经文了。除此之外，还有一些解读经文的弟子，虽然不知道佛经文句之中的真实含义，但是却还要强行加入自己的言说思想，不询问已经明解经文大义大德们的意见，自以为是，断章取义，共高我慢，为此求名气，虚显文言雅意以为荣耀，希望以此能得到众人供养。这些行魔道的佛门中人命中之后，终将会堕入地狱，受行忤逆之罪报，恒河沙劫，并在恶鬼畜生道轮转。等到罪业报尽后，又出生在边疆国土没有佛法三宝的地方。当正法即将灭尽之时，世间的女人们精进修行，并恒常做功德，而男子则懈怠散漫，不根据正法的指导修行。当人们看待佛门如粪土，对佛门越来越没有信心的时候，正法也终将因此殄没。那个时候，诸天天人将会掉眼泪，悲痛正法殄没，世间气候开始不调，农作物开始少产，流行病开始横行，病死的人也开始变得越来越多。人民虽然勤劳，却受尽了当官的气，所以生活很苦，众人也开始不再顺从道德与正理，开始为了享乐而心思生乱，恶人变得越来越多，数目如海中之沙，善者变得越来越少，可能只有一个二个这样多了。等到大的劫难将要来临时，白天黑夜的时间变短，生命流转加快。人们40岁就会开始头发变白，男人好淫致使精尽早亡，寿命变短，平均寿命在60左右，而女人寿命却还是长，女人寿命有的可达到70、80、90甚至百岁。直到突然间的某一天，世间会发起大洪水，洪水会淹没大地，并且这个大水将没有退水的期限，可是世间的人却相信大水不久就会退去，以为这是正常的自然现象。慢慢的，众生不分种类，不分贵贱，都沉溺浮漂在大水之中，最终被鱼鳖食啖。那时虽然有菩萨、辟支佛、阿罗汉等，但之前被行魔道的众人驱逐，导致他们始终无法与大众会合，而三成圣者则遁入山林福德之地，恬静淡泊，自守以为乐，寿命因此得以延长。等到了那时，诸天天人为了维护正法，在月光下出世，共同轮值复兴正道。52年后，首楞严经、波州三昧先后化尽灭去，12部经典被寻获后又再次化灭，不再出现，也不见文字流传，佛门袈裟也会自然变白，从此将不再有佛门的存在。正法灭亡就像即将熄灭的油灯一样，油灯在即将熄灭之时，光明会变得更加的耀眼，然后最终就会熄灭。在这之后所发生的事很难一一尽说。如此之后几千万年，弥勒菩萨将下到世间成佛，等到了那个时候，世间天下又将开始变得太平，
毒气开始慢慢消除，风调雨润，五谷自茂，树木茂盛，人们变得身高八丈，并且全部都有84000岁的寿命。那时弥勒佛普度众生的数量会多到不可计算。等世尊开示完毕之后，阿难向世尊顶礼，然后请示世尊应当如何称呼这部佛经，同时要如何去奉持这部佛经。世尊说，阿难，这部佛经名为法灭尽经，应当向众人宣说这部经的内容，一令分别，这样你们的功德就会多得无法计算。世尊座下的四部弟子听世尊说完这部经后悲惨惆怅，都发出了无上求真圣道之心，顶礼世尊后一一离去。对于世尊在法灭尽经中所说的内容，其实在俱舍论中也有相应的描述。三灾起时，由二种因，一单着美味，二者懒惰。随着三小灾的次第发现，佛教法运也相应的渐趋衰微，直至灭尽。世尊玄寂，始自首楞严经、波州三昧经，终至十二分教息皆灭尽，法灭时袈裟自然变白，杖经自然无字。尔时，十六罗汉将会尽收世间一切经法，并将它们贮藏在铜塔里，并将此塔沉至金刚际。佛法灭尽，犹如漫漫长夜失去灯炬，众生受苦痛煎熬。世尊怜悯众生，后100年特留《无量寿经》注释，为末法众生做最后的救度。有人怀疑，刀兵劫众的众生，智慧福德极为暗钝，怎能受持这部义理境界甚深的《无量寿经》呢？世尊的一段法语圆满地回答了这一问题：无法灭时，譬如油灯临欲灭时，光明更盛，于是便灭。在佛法回光返照之际，众生的根基尤显猛力，加之苦痛的逼迫，于是便能信解受持念佛法门。据《大集经》记载，等到《无量寿经》灭后，世尊仍然悲心不舍众生，唯于阿弥陀佛四字广度群生。等到竭尽之时，阿弥陀佛四字世间众生没有能念全者，或能念一字，或能念二字，若有能念全四字者，即为天人师。人身难得今已得，佛法难闻今已闻，此身不向今生度，更待何时度此身。世尊在涅槃前仍然放不下我们广大众生，以预言的形式告诉我们未来即将要发生的事情。当今正处在末法时代的我们，一定要懂得珍惜世尊千年以前的开示，勇猛精进，直到证得圆满佛果，才不负世尊所托。期待各位菩萨同修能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知道佛法的可贵。分享此视频，利人利己，功德无量，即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救三道苦，唯愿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在世富贵全，往生极乐国。请常念南无阿弥陀佛，一切众罪悉解脱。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禅心频道，别忘记点点订阅和开启小铃铛分享，期待您的留言与转发。南无阿弥陀佛，感恩。